为了制造出全家人的二号三号不在镇上的假象，老李回到家便带着老婆孩子去了市里，期间接触了大巴车的售票员、酒店工作人员以及蛋糕店老板。为了加深这些人的印象，老李特意和他们进行攀谈会脸熟，随后又若无其事地带着家人逛街、看电影、看拳赛，期间还假意告诉拳击场的小哥。做完这些后，老李便连夜带着家人回到镇上，另外还特意嘱咐阿宇重新做账单以及收集所有能用的收据。这边拉姐发现儿子阿飞失联两三天还没有去上学后，便有些着急，找来属下调出了阿飞二号到三号。